你带狗子出门压弯。你是不是尿在上面了？你是不是尿上面了？你不能跑，你不能跑。哎，又是当老父亲的一天。你胖了是不是？你是不是最近长胖了？拉不动了都啊！压死了梁非凡！你尾巴怎么在那边？你不要跑，跟我骑车你就那么怕吗 ？2 hours later。崩溃了，我真的崩溃了！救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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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那老六，我真的服了！哎呦！你带你家狗子出门骑车，压死啊你！怎么，你也想出去玩吗？你想出去玩你就站进来，想不想出去玩？你干嘛？你让我私家在家待着，叫你喵一听到放垃圾桶，啊，叫你放垃圾桶，你要不放垃圾桶，我都不至于把你关着。我操，你是不是长胖了，扣不上去啊？啊，你是不是又胖了，东东？本少爷的事儿你少管。给你们看看我不带东东出去，他在家是什么样子。差不多要骂街了。走走走走，带你一起出去，带你一起出去，走，快点撒尿，快点撒尿，走，找你专属坑位，去寻找你的专属坑位。这边，你别去别人的厕所，你看嘛，你去别人的厕所，人家都对你叫，过来，家门口这边第二棵树，这是你的专属坑位。我操，你不要尿到我身上啊！我操你妈！你为什么喜欢转一圈尿啊？啊！东东，你要被晒黑了怎么办？这个天，爹给你买了个好东西，不准跑、啊！东东，来，你别又给我整稀奇古怪的东西。你看大爹给你买了个啥？爹给你买了个头套，虽然说没给你买到合适的头盔，但不用担愁嘛，做大做强，再创辉煌嘛，对不对？老子上把 AK 跟龙马来一局，日你的魂哦！主打主强，再创辉煌。来，别动啊！跟个土匪似的。就给你脸了。挺帅的，挺帅的。来给我看看，你趴地上我看不见啊，我戴着个头盔。你看，给爹看看，给爹看看，你不要害羞，不要害羞，不要害羞，给爹看看，给爹看看，这不挺帅的吗？对不对？这不挺帅的。我信你个鬼！你这个糟老头子坏得很。